Hello， 大家好，我是只玩刀锋。如果喜欢我的影片的话，可以欢迎订阅我的 YT 频道，然后也可以开启小铃铛，铃铛，铃铛，铃铛。对，然后再讲的话，就是主要是说我前面一个失误，哦，不对，是两个失误。然后再加上，其实我的刀锋是非常怕这个射匪士的，我觉得射匪士这只英雄，刀锋打他不怎么会痛，因为他的被动生命越低会减他的那个被打到的伤害趴数，对。每损失3%生命就会增加1%的那个免疫伤害，对。然后射匪士他随便打你又很痛。然后这边的话，我们是选择一个蓝开，我们这边一样稳稳的开蓝嘛，然后就上了2级。然后队友是帮我们顾野怪。然后我觉得冰雪造型刀锋的这个造型是非常的华丽好看的。然后最近感觉真的是已经冬天到了，已经12月20日了，哇，一转眼就12月20日啦。我现在在录音已经12月20日，然后是半夜的1:01，刚关完台。就无缝接轨剪影片录音啦、啊。这边的话，我们的红是一个被对面的这个艾瑞给反掉，因为没有人顾野怪嘛，那当然是 OK 的。好的，那我们这里的话就是稍微逛一下吧，就是逛一下，真的是逛一下，因为你现在吃野怪也会被耗血，你也没有办法把野怪吃掉，而且艾瑞这个角色他前面又很强势，然后他又吃了红 buff， 等级跟你只差一级，你根本没办法、啊，所以你那个野怪也没办法吃，你只能在绕啊绕啊，然后看一下，哎。好了，他们走了，这野怪感觉可以吃了，也打不起来，那就往后拉吧。OK， 打个技能消耗一下，撤退，然后制裁把这只灵鸟给吃了。把这灵鸟吃了，我们有一些经验、钱，然后还有一些视野，嗯，很好。嗯，灵鸟有钱吗？应该有吧。哈哈，然后我们现在就来吃个野怪吧。这个艾瑞应该会来乱，所以就是拉一下。不过他位置有点深哦。哎，我们这已经出完打野斧了哦，小只的哦，所以经验加成应该快上4级了。OK， 我们要上4级了，大火激活他，他还在调皮啊！他虽然等级已经在3级，但是我们4级，我们人数有4个人，如果靠过来，你看，我们咻咻咻，我们3个人的力量集结就把那只艾瑞给杀掉了。然后这边射匪师跟那个他们的瑞克也是来不及过来。好，我们这里就是继续一个扩大优势，顺势吃这条玲珑，但是还是要看一下哦，因为这个瑞克感觉想出来坏坏，然后射匪师也是要靠过来，还有中路也消失了，所以这个玲珑我觉得是不能吃的。刚好我们这边红是一开始被对面的艾瑞给吃掉，所以我们现在可以做一个红 buff， 先把我们的红 buff 做一个收割，再去往我们蓝 buff 那边做一个进行野区的发育。当然我们队友有如果的话，我觉得如果跟我排到，如果会主动说他要蓝，我其实蓝会给他哎、欸，因为他说他主动说他要蓝就代表他很有自信，所以我就干得漂亮，他一个呵呵打得不错，对对对，我觉得就是。真的，如果真的要给你浪蓝，你就相信他一把。如果他真的是那种可能操作比较不 OK 啊，或者你看他会战有点问题，那你蓝就吃掉，就是别客气了。对，就自己拿经验、经济这样。好的，这里就一样，他们中路消耗一波，但是没有打起来。我们往后拉，看一下对面射匪师的位置，往他们的红区去。那么我们也往我们的红区去吧，收我们的野怪。这射匪师5级，我们也5级，是一个平平的一个开局。但是开局到后来说，我们会变成一个零杀两死的这个状况。等一下就我让你看一下我的失误地点。好的，这里的话，我们一技能也是打到他，然后等他的无敌没有二技能打一下，消耗一下，再吃这个灵鸟，继续把灵鸟给吃了。OK， 再来看一下灵鸟有钱了啊，两个人分加22块，还有经验。这边的话就是对面的这是瑞克，我是觉得可以追个塔杀的，但是还是有一些风险，所以就是拉掉吧。那这样的话，美娜说集合 ，OK， 我们朝我们的美娜的那个位置走去。我们来吃个对面的小野怪，对面这时候应该是在吃那个魔龙啊。那当然 OK， 我们就继续把对面的野区给刷一波。没错，对面果然在吃魔龙，这时候他们的蓝应该也是快出来，两只小只的吃完，然后呢，他的蓝应该也是要出来了。就是照时间点的话，这时候中路兵把它清一下吧。这个罗尔，我们的蓝也快出了，等一下罗尔直接吃我们的蓝就 OK 了。OK， 然后这时候对方的蓝 buff 已经出来了，我们一个大绝进场吃了这个蓝 buff， 咻咻咻咻咻 咻， 咻。这时候对面阿莱斯跟瑞克、艾瑞都要靠过来了，哦，一个一技能补光把这个对面的蓝 buff 收掉，这里稍微绕一下，对面那个他直接挡我 OK 了。阿莱斯哥直接一个无情大绝，我们美娜本来要闪现控他，但是可能有一点小失误。OK， 这里就是一波完全不能打的会战，要直接拉掉，这里要果断退，这里是真的不能进场，要果断卖掉队友，真的。因为现在罗尔，你看他也没有蓝嘛，他的身上，如果他有蓝的话，搞不好还有一丝机会，但是他身上没有蓝，那就是有点小尴尬。对
刚那边来说的话是要拉掉了，就是真的果断放生了的。我们中路舍命救援我们的辅助，不然的话，其实我们刚中路不用过去，辅助可能也有机会逃走啊，可能啊，对，就是一切都是假设。好的，然后再看一下，我们用一二技能把这个红 buff 给吃了。那当然对面设备是靠过来，所以我们看到艾瑞血量其实是很低，但还不敢靠过去。然后刚刚那边的话是他的那个我们的麦克是开灯照对面的这个瑞克，所以我们。就是往后扭一下预测走位，这个瑟斐斯的减伤真的是有点牛逼啊，对，牛逼啊，虽然没有杀死他。然后刚在那个瑞克那边的话，我们的二技能是没有丢到，是空的，所以说022有一点小逆风咯。现在然后我们的 buff 出了，但我们经济还是我们这一队最高等级，OK 的。OK， 不过刚刚那边的话，中路如果是做一个支援的话，他靠下来的话可能会有投收，而且是相当不错。但是他可能是觉得说刚那边是不能打的情况，所以他继续吃他的线上兵，那么也是 OK 啦。那我们就蓝 buff 也给他，我们就相信他吧。毕竟他是说他要 buff 的，如果我觉得他后面应该会发挥的很好。然后实际上美娜刚刚人真的是留蛮久了，他自己也说了是，的确是留蛮久了。但中路来说是非常有机会把对面收光。还可以拿到对方身上的 buff 啊，对吧？再来看一下对面的野怪，对面野怪来了哦，我们一个无情进场哦，稍微拉一下，扭一下，扭一下。瑟斐斯哎，没有踩我们大卷 ，OK。然后再集合乱他的野区，感觉可以打哦。对面的艾瑞哎，直接绑我们的罗，等那个艾瑞大招没有，一个二招丢在这边艾瑞身上，然后往后拉。对面瑞克也来了，等那个瑞克的无敌没有，我们再说一个进场，稍微拉一下，拉一下，因为进场也打不到对面的伤害。OK， 把对面的瑞克成功收掉，一个大招打在对面阿莱斯克身上，然后点一个大绝招，然后看着对面的瑟斐斯，哎，我们血量都很多，瑟斐斯该还我人头了吧 ？OK， 我们经过一个会战拿掉了三颗人头，然后一个助攻哦，完成了一个三连杀。再看一下对面的野区有没有野怪，没有的话就稍微让一下，把这个中路兵给吃掉，然后顺势推一个中路的这个外塔。把中路外塔推掉之后，把兵也清了之后，他们刚复活，刚复活很重要，刚复活，所以我们可以去继续入侵对方的野区，把他野区偷偷吃掉一小只。这里的话，我们是选择先吃这个史诗级野怪，因为他们这个可能才刚到蓝区或红区。那么这里的话，我们一般先把这个大型物件哦，这个小野怪先拿掉，然后我们如果再吃我们的小野怪，促进自己的等级经济发育 ，OK 的。我们这里的话就是继续吃个红 buff， 把我们的 buff 拿掉 ，OK， 然后等级很顺利的快要到来11级。这边上路美娜跟马洛斯的配合也是相当优越，把对面的苏给击杀掉了。这边的话，罗尔我就叫他来集合，看要不要吃这个蓝。哎，罗尔好像还没有要来的意思。哦，有了有了，他来了。好的，一个普攻加大绝，普攻加制裁二招红 buff，OK，、OK, 成功把这个蓝收掉了。哇啊、好，罗尔没有蓝了，罗尔表示尴尬，好吧。我的黄先生也表示黄先生为您开心。哈哈，好的，这是个魔龙特尔德吧。把这个魔龙吃掉的话，就是我们等级系统都来上了12级了。再各位看一下，美娜一个够漂亮，大招二招一招进场打到这个书身上，然后一个大招跳这个书，二招扣着等到一定可以收割掉，一定丢得到这个书再丢。因为我刚刚是满血状况，还有等差嘛，这个可以扛个一两下塔，这是无伤大矮大雅的啊。然后的瑟斐斯在下路推我们那个外塔，那他现在还没吃蓝嘛，调皮嘛，我们就把他的中路内塔也给拔掉了。然后瑟斐斯这里吃完蓝了，感觉这里不能打美娜，叫我们过去，我们看一下哦。OK， 一个预技能先骗骗他，一个大招进场，瑟斐斯招全部交到我们美娜身上，这是我们罗尔来了。OK， 一个一招加普攻成功完成收割掉对面的瑟斐斯，还拿到他的身上的双 buff。双 buff 的顾名思义就是两个 buff， 双嘛就是二。双 buff 代表说游戏中的红 buff 跟蓝 buff， 红 buff 的话就是你可以打在对方身上会造成真实伤害，然后灼烧缓速的效果，持续为两秒差不多，就是两三下这样。蓝 buff 的话就是蓝色的 buff， 可以促进一些减 CD 28回魔的一些情况，也是相当优越的。再画一个大招普攻，然后加一个一技能，然后看一下对面的这艾瑞为什么迟迟不开大绝呢？先把这个塔给摸掉 ，OK， 塔摸掉了，一个一招直接加大绝进场，配合麦克斯一个晕眩，成功把对面的艾瑞给做一个收割。你们看到我们前面是零杀20开头，现在已经七杀了，就是中期这样稳稳打的话，稳稳打就是后面都是可以弥补救回来的。
我们这边把野区刷一次吧，继续把等级往上拉，拉到我们这个15级。现在的话，我们等级已经来到了14级啊。如果说正在前往这边 ，OK， 这时候如果他是先选择吃兵，再选择吃来吧 ，OK， 就是促进一个发展的罗尔自身的经济。没拿这个控控的很漂亮，沾上罗尔麦翠丝，哎，这个瑟菲斯你一定会死啊！一技能加速，哎呀，被麦克斯给电死了 ，OK 的，相当的赚。你看我们5个人，哎，不对，我们5个人的这个战争，我们4个队友。靠他一个，所以是5个人。我们4个人在集火打在他身上还这么难杀，这个瑟菲斯实在是相当的这个贪呐、啊。他的体质是相当的好，加上他的被动，他本身就是一只战士，他被动又有减伤的，相当的 OP 啊。这话等级来到14级，快15级，看一下对面的红区有野怪，就顺便刷一下。这边的话就罗尔拿蓝，然后我刚才说就是集合准备团战，他每次可以推兵之类，就不要打太深。这边我们的马洛斯直接把对面的上塔内塔给破掉，然后我们就技能刷一个大招普攻普攻普攻二招普攻普攻一招普攻普攻普攻，成功把这个深渊魔王赫尔格已被击败。哎，这个死亡之刃啊，不是死亡之翼，黑暗之翼。好的，我们各种帮他改名字，改成更酷炫的名字。这边我们有黑暗之翼的，可以一个简单进场，然后对面剩3个人。OK， 瑞克要进草丛，稍微拉掉，没拉一个空，控的不错，一个大招进场，配合队友的伤害把对面杀掉，然后一个一招加大招打在对面的这一只那个瑟菲斯身上，其实不用怕，因为我们已经有黑暗之翼了，对吧？我们有黑暗之翼的同时，队友也还在，那我们扛伤的话也是没有问题的。这一只炮车，可是我们没拿去扛伤，让我们把这个塔的伤害输出到最大。全能武器加上这个刀锋王子之类的这些伤害打塔是相当的快，真的。这场的话，每次拿下来 MVP 打入28.48%的伤害 ，OK。好的，我们稍微等一下，在这个画面27颗星单排啊，好的，这次也是一个直播上的画面，然后给队友一个赞。然后谢谢大家的观看，我是只会玩刀锋。如果你喜欢我的影片的话，欢迎按个订阅，开启小铃铛，然后下方留言我都会看到。好了，谢谢观看，大家拜拜喽。